陈慧蓉说，连征太多次要再申请信用卡，是不是一定要等三个月？好，我可以跟大家分享你要办信用卡的这个小撇步啊。第一个就是说，如果您最近的办卡的次数太多了，好，比如说你这个月已经办三张卡了，但是宝可梦推的这个美国运通签到金卡好棒哦，好想办哦，怎么办？那你去申请，结果美国运通不给你，那怎么办？所以我就会很生气啊，好，可是没有办法。当你哦一直申请信用卡的话，你发现已经有一家银行拒绝你了，那你现在要做的事情就是停止再办卡，就不要再申请了。然后我们的廉政报告有一个特性，就是说它只要三个月后再来申请，你之前前三个月申请的记录就会被洗掉啊。那因此银行就会发现你说，你最近还不错，就是蛮乖的啊，都没有去乱申请信用卡，没有额度就是那个额外扩张的情形，所以它就会很容易核卡给你啊。所以您现在宝可梦如果看到宝可梦办很多信用卡，但是很多信用卡的人捐活动你很想办，但是你办不下，没有关系，我们再等三个月，然后我们的活动都会一直都有的哈。现在没有参团没有关系，三个月后当你还是就是重生了哈，浴火重生是一条新的好汉的时候，再来申请信用卡就一定会过了哈。这张卡真的很不错哈，大家有机会真的可以办下来用，拜托大家了。